买了我家的蔬菜，就是这个萝卜了。今天准备要把16斤的萝卜发给他。我们家这个萝卜种了好多啊，这里这一排全是哦。而且我们家这个萝卜好大一个，给你们拔一个，找一个大一点的。这边的长得好，你看它的叶子非常的茂盛。这个萝卜长得还行吧，这么长。哎呀，白白的，像这个冬天的话比较冷，就吃这个萝卜了，暖暖胃。有一句老话说嘛，冬吃萝卜，夏吃姜嘛，冬天一定要多吃萝卜哟。一个萝卜一个坑，白白净净的。哇，你看这个萝卜好大一个啊！咦呀，哈哈，长得奇形怪状的，看到没有？这萝卜长了好多啊！但都比较小一个，去找大一点的。我一下子拔了10多个，看还有点重啊。现在把这个萝卜的叶子全部给掰掉。好大一个巨无霸呀。12 13 14，现在我来称一下，我有还不够啊，目前的话11 12 13斤，还要再拔一点。等我来找一个小的萝卜来吃，正好也口渴了。哎，这个萝卜还行，噔噔噔噔。你看我拔了一个迷你型的小萝卜，应该很好吃吧。泥巴好多啊，这萝卜清脆可口啊，还带一股甜味哦，真的好好吃哦。生吃的话我都能吃几个，一点都不辣，好吃，可以当水果吃啊。哦，太过瘾了。又拔了4个大萝卜哟，这下应该够了吧。我来称一下，11 12 13 14 15 16 17斤了，就多出来一斤呢，就送给这位朋友吃了。反正我们家萝卜多的是，你们有谁喜欢吃萝卜的朋友，可以告诉小秀。这萝卜太好吃了，清脆可口，甜甜的，拜拜。
回家发给网友了。